解方程，当然要先写上一个帅帅的解字呀，它代表人的自信和乐观。2的 x 加3次方减2的 x 减3次方等于126，等式左边的两个代数是底数相同，指数能否也变为相同呢？2的 x 加3次方可以写成2的 x 减3加6次方，减去2的 x 减3次方等于126。2的 x 减3次方乘2的6次方，同底数幂相乘，底数不变，把指数相加呀，减2的 x 减3次方等于126。提取公共的因式，2的 x 减3次方乘2的6次方减1等于126。2的 x 减3次方乘63等于126。等式的两边同时除以63， 2的 x 减3次方等于2，也就是2的1次方。底数相同，指数也相同，代数式的值才相等呀。x 减3等于1，x 等于4。当你的手机至少还有1%的电，请为熊老师点上小红心，谢谢关注。